好，它有这个很好吃的炸猪皮啊。嗯。哦，香香辣辣，香香辣辣，然后这尾韵是微酸，嗯。它萝卜很大一块啊。刚刚有就是全部东西没有啊，我要有东西的时候还没有拉。嗯，好吃啊。那加吗？嗯，还有这个瘦肉，嗯。好，还有青菜啊。辣椒醋，不能再加任何辣的。好，配料丰富美味啊。然后这次我是选泡面。好，我觉得很好吃。嗯。哦，昨天加超热。哦，酸酸辣辣，酸酸辣辣。嗯。他今天拉了一坨屎在饲料里。店家给我多少？然后有我这个微微的中药的汤头啊。我是这样想。啊，个人觉得相当推荐啊。还有这个丸子啊。哦，相当美味啊！太好吃，泰式船面真的很好吃啊。